好，换我了哦，一再养了。哎，落水咬了，靠腰，太扯了。 吃太饱就会尿了，这啥打1-2瓢就好。它像这个反波槽会一直往外流，然后外面那个流带过左边。口碑打脚边就好了。哦，拉杆！我靠 ，shit！ 北摸。什么老网？啊？我做饭呢。 哎哎哎哎哎哎！我想要帮你拍照。我不要了，你让我忙一下。我现在很紧张啊。小 B 又中了。这批进来比较大只，赶快掉。刚刚前面那个巴掌大而已。不会改，直接飞了。哎，这国歌的钓竿呢？你叫他拿我干什么啊？ 哎，直接飞了！哎，那个放到冰箱都我的哈。终于跑了哦，吃的有点喵。小 B B 说对了，水针到处都是。如果真的确定水针很靠的话哈，基本上把直线弄成剩下30公分会比较好一点，保证刚刚咬。 直线改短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如果像刚才这样同时有白毛存在的话，直线太短，可能白毛救我的意愿就不太高了。长长的叫水针，长长又大又肥的叫美国水针。我们荡到后面来，荡到后面。 3号选手，你用那么粗的直线，真的是很犯规哦。这么粗的水针，人家好不容易上来，你还玩弄它，那大便挤出来，断了。靠！为什么要把我这子剪掉？我跟你讲啊，那个线其实也受伤了啦。长痛不如短痛，我只能这么说。 荡过来，你知道我解构的下场是什么吗？你看一下你前面那一位坐在那边的先生，他会把你钩子剪断。没错。哎，你钓水针有需要用到管腹这件事情吗？啊，我是在钓那个的，我是在钓后唇黑毛。后唇黑毛嘞。因为第一天上来就没有撞过。好了，你说了算。 哦，我跟你讲，这条你就直接飞了，你不要脚一脚怪了，你不要骗我，蹲成这样也没有用啦，我跟你讲。硬来哦！我这样喊会不会太慢了？黑毛啦，靠背，巨大黑毛，黑色的毛。我跟你讲，我们在钓鱼啊，吼，刀要沉稳呐。 不是这样子很移花。哎，镜头脏了。擦一下对，那个钓刀鱼是要这样子，屁股要这边扭，哎扔 Q， 没有该事实要论，懂不懂？不要瞎掰好吗？而且打嘴边，知道为什么打嘴边吗？因为我们这种人啊，吼，必须在表达很明确啊，你懂不懂？我平常解鱼动作是很迅速的，因为我一直听他在讲干话，我动作整个都。哇！ 继续给我钓，也没钓，丢，没有爆桶。我跟你讲，过了这个村没有下个店了，各位，好好努力，失身没有算什么。哎，你快点绑，你快点给我钓。现在鱼在大咬，你赶快钓，拜托你。
哎，我在录影呢，你们认真一点，积极一点，积极一点。不是那种积极。我们1号选手下来积极的要做掉，对，先打2瓢水 S 啊。多久 ？OK。你不要再 OK 了啦！我跟你讲 ，OK 你就是不会掉，我只能这样讲。那个4号选手，请问你在做什么？没有 S 啊。请你赶快回去补给。那个明明就没有咬1号选手，你到底在做什么？没有，我当时要伊要食只猫的，你知哦。我会帮各位看浪的哈，麻烦大家放心的做掉。果然，我们今天来澎湖就是要拍大片的。好，3号选手默默的又中水针这件事了，来，麻烦荡来后面就可以了，谢谢。飞，可以麻烦你们不要每条都吞钩吗？让那个钩子看后。你这样我很困扰哎。很多人说，哎，1号选手，请问你在干什么啊？那个都湿了啦，靠背。过来这里了。好，去那边，继续给我量产，不能给我停。水针就是基本上你要怎么看呢？好，有2根长长的，就是叫做Otobai 美国水针。美国水针。那这个好水针就是下面只有一支，厚道，然后上面你看有个小红点，是吧？然后身上有小黑点，这是水针。对，这个东西沙西米是很好吃，可是基本上很搞刚啦，好不好？哦，shit！3号选手又中鱼了，呜呼！哇塞，这个鱼好像从天而降那种感觉，真好。哇，下面都水针啊！当然啦，我想要掉毛啊！毛也有啊。没有，毛有那么简单吗？何姐，你赶快给我上去钓哦。哎，我尿尿一下。请问，我可以在你们旁边做钓吗？谢谢。又拖走了啦，靠腰啊！陈浩，浮标沉下去了哦！呜呼！奔！讲什么鬼啊？怎么太小只？这很大只诶，一条5斤多诶。我跟你讲，杆子就要买这种便宜的。我的杆子刚刚这样，整个豆结瓜位转3圈都还没有断，好不好？好，Go！追加哦，今天水针好恐怖哦！哎呦，让来哦，让来哦！过来哦！我的鸡肉饼，好惨呐！我想写个惨字，太惨了。哦，100万杆子。对，后来我们决定不测了。难得我们碰到这么大咬鱼儿这么捧场，所以我们宁愿失声，我们也不愿意撤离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怎样？你们干嘛？不要怕，哎，风平浪静啊，好不好？你要干嘛啦？啊？我们怕。走吧。你们去哪里呀？不要走啦，留下来或我跟你走。等一下就回不去了啦。等一下就没有鱼钓了，我跟你们讲。刚才一个巨浪把所有人都吓跑了。这些人实在是，我常跟大家讲要勇敢呐，好不好？只说要我们举赛就去比赛。没错，爱拼才会赢呐。哦，水针在后面跟，好可爱。不要把它引诱进来，好不好？沉下去了，沉下去了。一条。等一下就真的会回不去。不会啊，往后踩过去而已啊。我们要为自己设一个人生的目标，一个方向，好不好？我们不怯战，但是我们也不恋战。哇塞，拉杆了！哎，5条，你多快一点，意志力要集中。好了，我把直线咬短，有没有？认真钓个5条啊！来哦，1条。专注线玩很厉害。好了，真的差不多测，等下会聊不回去，我跟你讲。好了。哦，我再钓2条，很快。好了，不得不撤了啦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钓鱼不可以铁死。下去呀啦！对啦，大雄不要走，快点啦，很咬哎。那我要把直线夹短了。对，很快啊，没事啊，不要怕，直线夹短动作超快的，不要怕，要勇敢。
啊，哇塞！突然出现一个绿洲，哎，来帮我那个浩哥，我好感动哦！你是不是觉得说那个徐先生怎么那么爱钓？到底什么时候给我滚回来啊？哎，你这是胆小鬼哎！杆子倒了，然后全界泡海水，就在水中库啊。啊，你要尿尿吗？我带你去。真的假的？你不要忍尿哦。哎，我好兴奋，我想要明天好了，那个巨大。请问一下那个何董，请问你在干嘛？我们现在在准备神秘的鱼饵。你们看这种东西，你们知道在钓什么吗？啊？你们不晓得对不对？这摸起来怎么有点舒服的感觉？而且会让人家兴奋，而且会让人家兴奋，而且会让人家兴奋。OK？ 啊，真的。好了，我们先准备一下神秘的鱼饵。看起来啊，没那么简单啊。国哥一直回头，觉得你这个人一定是病了，病得不轻了。你真的不会钓啊，走开啊！我以前钓北蝶的经验好像是看大包的，他看到很大的东西会闪。啊，钓小包点。对啊。对啊，那你这很天天的你。对啊，哎，看到太大东西。那吊车那个棒槌，他妈的这样锤子甩过来，你不会闪哦？要小一点的，然后加1000块啊。我有没有跟你讲？你家一个拿石头来，快我来改一下，拿过来。太大有没有？他会吓到。哦，子欣安呐，他以为他在钓帝王蟹，有病是吧？刚才那个他大哥给我们一个很好的，他说以前在钓北天啊，没有人在用那么大包的，是疯了是不是？干这流星锤嘛这个。哦，还是膝盖太粗，它不会咬。白痴。然后我们家有那个钓过北대亚的专家帮我们修改一下。还好刚刚遇到你。不然我们俩会敲死啊！哎，你不是说你有跟那个东北角那个在马冈抓北대亚的阿伯，他那时候他有问我学过1年，对他跟我讲说，笑脸没在外向，我跟我来来，这就厉害了。好，加油！我们很紧张啊。来，我跟你讲，我们这种东西还是要点天分。这个你们会吗？我是东北角北대야红哎，你看哦，被炒红了。哎，明天的此时，对，神秘的鱼就要被我们钓起来了，好不好？讲讲。终于又开始退潮了，我们来去做工了。大家在走这个有燕鸥的外交的时候，要注意一下哈。如果看到蛋的话，要赶快离开哦。如果你骚扰到那个燕鸥的巢，它们可能就会弃巢，那个蛋就毁了。因为它们不会筑窝，它们只会找一个有小小凹槽的地方，对不对？你就不会钓啊。哎，你们走开可以吗？我们好不容易 A 打那么多虾话来，我们叫远来呢。安尼前面那钓啦。哦，你互阮客一下没？不要紧啦，我阿伯的年岁嘛大，你互阿伯钓一下安怎对无？啊，少年你袂使安尼啦。恁一个客，你要怎钓呢？哎，后家你在钓3尾，袂用钓3尾啦。三你黑啦，我在这钓走，你把线啊，钓底，卷线啦，赶快卷到最低点，控鱼。哦，对，哎，怎么会丢成这样子啊？我的天哪，一直在磨石头，丢。不要换太久你。丢。哦，他很生气啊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这么生气。哎，不要沉下去，靠背啊，拉杆了。Toki。生气啦，要给猫啊。哦，拉杆啊，我的天哪。哎。恁安尼，我是免哪钓鱼啦。少年，恁耍较开的咩？无，阮才是安尼免哪钓呢。啊，一个，我拍，10点2个老尾。全方位比赛型选手，我们人多只有长。我们一定是这样肩靠肩在钓，一定要有那种压力或者是其他的干扰。过去那边留尾，为什么一直在关一下？直接插你留尾了。你昨天插我们留尾，我们今天插你一下会怎样？来放然后修啊！哦，哎呦，干嘛？这样随便动一下你就可以搞。当然啦，我们是职业钓，我们等你慢慢你是下班回来，看嘛。当然啦，我阿妈也会钓，好不好？有些很细腻的鱼讯，你们要会抓，你懂不懂？有没有简单吗？像那今天黑毛一样，哎，这样子让姐、吐姐，我有规矩啊。真的。简单。在澎湖钓鱼的好处就是等它拉竿就好了，好不好？你讲那么多都是鸡讲的。等一下哦，因为今天他现在不给人家钓了。现在目标那个黑毛。鹅打左边，还是要钓外面的。外面也可以，里面消饵比较快。来，个操！叫鬼啊！钓鱼哦。放然后修啊哈，拍谁啊？这边叫鬼哦。
好，9一哦，北梦北梦。哎，你抖什么啊？要大白吗？上次万一是白毛吗？我白你个鬼、这个啊，钓这个我跟你讲啊，千变万化、啊，知道吗？你看到前面那个暗礁有一个白白那个石头吗？丢左一点。啊，丢左边一点，它会往右边流。打前面就好了。对，左边。他们有打，你就不用打了。拉杆了。哦，大只哦，这个要哪个捞网？是不是？哇！谢谢老板。哦。哦，凶哦！凶哦！好，这样子，该不会强攻吧？哦。啊？有吗？来给我。小 B 中了啦！拍照。哎、快掉了，轻轻的拿就好了。抽！我来，双双中鱼啊！余量足。哎、漂亮！谢谢老板，有你真好。白毛。国哥，你真的很爱钓哎！你看大家都在休息了，结果说真的，国哥真的很认真啊。对，他明天不钓，其实他在今天之前都在钓。我们很开心看到国哥啊，好久没跟国哥一起钓鱼了。国哥，请问一下，我们下次再约什么时候？等你们揪啊！好。水量高不会到哦。欢乐的时光总是过得特别快，又要和你说拜拜。今天就稍微热身一下，那个明天呢、我们要去神秘的岛屿，神秘岛屿有神秘的巨大的鱼啊，拭目以待喽。OK， 拜拜。这个神秘巨大鱼太神经质了。